天启三年之前，我生活在蜀中，直到数月前一个下午，有一个孩童送来一把折扇，一个地名，那扇子我记得，那扇我永生难忘。你知道江湖是什么吗？是洪水，是漩涡，是让人生不由己的地方。 天苍苍，老天帮忙，有人该死了。小兔崽子，还有点能耐！断魂枪下风流鬼。 公子相授哦，玉泥源自混沌起，白莲一现盛世局，怨气很重啊，有灭门之仇。 多亏了你，我才有了一个颠沛流离的童年。那种颠沛流离的感觉，我知道的。杀父之仇，不共戴天。我有点累了。